大家好，我是猫本娜娜。刚刚我参加完公司的年会回到家里，现在跟我去看看公司年会上都有什么好吃的好玩的吧。这个就是参加公司圣诞 party 的门票。今年的主题是回到1950年的 party。 还有大概半个小时就可以进场，它挺严格的，你必须要带公司的那个卡，然后拿这个票才能进入。不知道今年有什么好吃的，去年我吃了很多个生蚝。 Hi, which color would you like, black or pink? Pink. Sure. Thank you. Which color you like? Pink. Pink? Yeah. Oh, do they have yellow? Yeah, yellow. We need a blue first. Yellow. And a red one. I want the red one. Thank you.一个娃娃，当当当当，就是这个狗狗，看了吧。然后我们有这个虾，然后这个是我的同事，是不是很像？The skin color is the same. 不只抓到了一个娃娃，我抓到了四个。这个是不是你拉的屎呀？